天不灵地不灵，树上的母猪快显灵。狗兄昨天可以啊，你一向很胆小的，一对肩竟然跟到底了。我看你们跟的都不大，应该没什么大牌。狗兄昨天本少让你的，本少可是顺子直接丢的。哈哈，坤少兄，记得你上次顺子直接丢了，还是在上次？龙哥，这把你当头家吧。那我这把直接先闷一手10包，第一手就闷10包了。本汪先看看吧。狗兄你不闷，等会拿到豹子可没洗的。算了吧，哪有那么多豹子？我这把先跟一手20包看看。本少也先闷10包。主人，本汪也替你闷10包，我直接闷15包。算了，还是先闷一手15包吧。最近都闷不到大的，今天还是先看看吧。我先跟一手30包。龙哥你怎么还手抖了？没什么，就是今天手有点冷，空调都开到41度了。龙哥还说手冷，而且还结巴了。算了，我也不去开牌了，这把得赶紧跑。本汪这把不要了。那本少也先看看吧。本少也跟一手30包，先记上一手。红毛你都没辣条了，不大赶紧丢了吧。本少这把老大了，现在看牌拿到不大不小的很难受。我再闷一手15包吧，那我再闷一手20包，太大了，这个场子快来不起了。我先看看吧。我这个不大，我直接上50包。最近也没什么辣条了，这把金花也不算大。龙哥，本少直接开你吧。红毛，你不是说你这把老大了吗？本少高兴爱说啥说啥。呵呵，还挺嚣张。那我这把也先看看吧。哎呦，主人这把是不是很大？跟50包，我再闷一手25包吧。我再跟一手50包，我也再跟一手50包。主人，有人偷字画。那我也看看吧。哎呦，我也跟一手50包，我这把再跟一手50包。坤少兄今天没辣条，看牌都跟了2手，还开了龙哥的牌，按照他的风格，牌应该不会很小的。龙哥，我还是先开你吧。那我再跟最后一手50包，我也再跟最后一手50包。龙哥，那我开你吧。我是一对勾，你是什么？不好意思了，二娃，我是同花顺。烦死了。